看我吃肘子，好呀。卤料包几袋？2大包，20小包。平常我们炖的这个肉呀、肘子呀，都是用那卤料包做的。衣服哪买的？某宝。有玉米吗？没有哈。有回声，有吗？站起来。金刚芭比。这衣服显腰细些的。一抬胳膊都是露肚子，小得很这衣服。盖撕掉了吗？这样。这个。多高？1.58米。放上卤料包还放其他的酱料嘛？酱料得放，这个只是调味的，只是去腥的、提香的。什么生抽、老抽啊、料酒啊，这些还得放啊，该放得放。肚子那么大，是因为我刚才吃的肉多，吃的了啊。再说了，肚子大你也看不着，我直播就录这上面，对不对？不显肚子的，你们嫌难看衣服，非得让我换，我换了一个吧，你们又说这显肚子，你真有勇气穿这衣服，反正你也看不见，我平常也不穿这衣服。因为我吃东西吃这么多，肯定得大肚子。炖肉要几个小时？看你炖啥，我去。炖鸡翅的话，就看你用什么锅。你是用高压锅呀，还是用什么锅？不一样。大肘子来个吧。应该会卖龙虾尾，不好意思，没有今天，没上链接是吧？好，没上链接。你一会已经有我发了。看吧。为啥呢？动起来。在哪呢？在工作室直播，山东菏泽。太烫了，等会儿吃啊。办工作室了，这简直一个。身体受得了吗？受不了也得受呀，得挣钱呢，老铁。当然了，肯定是在自己能力范围之内的啊。受不了肯定会立马停止的。
因为总的来说还是命重要。粉丝团有福利，赵博呢？他好像没给我弄，今天还缺根筋，你知道吗？还是在哪里？在河北牡丹区。晨晨今天就穿这衣服直播，不是呀？呀，讲错了。别说地址，有私生饭，所以说不能泄露地址。现在是富婆，对呀，还行，但是我可低调了，老铁。有个粉丝跟我那个啥说了，明天到河北来找你，所以你别说了啊。不聊了。吃这么香有卖的吗？肘子呀，肉不卖，你可以买个卤料包自己回去自己炖。我们吃的肉呀，都是用那卤料包做的。警告了！我又干什么了？警报了！没警告，你净瞎扯。啊？早日吃，肯定伤害身体对。今天衣服好有品味，这衣服25块钱，老铁，你说我好有品味。不带贵贱。不带贵贱哈，我有时候穿的衣服都上千块，你们都说好土。穿25块钱的衣服好有品味，哎。你说哪讲理了？你说咋讲理去？就是，你说哪讲理去？只是看样式，从来不看那个布料，是吧？这个衣服的料子也就洗一次，估计就得那啥了，就得废。动起来啊！给你倒了。必须得往上扯一扯，要不然就是反正咱也没有，没事。不是动起来，你得先解冻，你再动啊，要不然现在热了你都动啊，哥哥不得坏啊。能量。项链能上车吗？上不了。项链上不了了，爹。属实有点小贵。那我要是今天把这个项链卖出去，那我直接就可以那啥了，休息睡觉，下播吧。你不能卖你的啊。我得卖。把你的项链卖出去有屁用啊！什么牌子的？是那个爱杜。直播卖衣服更招人眼球，拉倒吧，老铁。你看有几个直播卖衣服的？他就是卖衣服，不可能坐在这里一边吃一边买，他得站起来展示衣服。我要是卖衣服，我正吃着呢，看看衣服，好站起来了，刚坐一下，看看衣服，站起来。你让我还吃不吃？
对不对，老铁？我到底吃还是买衣服？买衣服吧，买衣服得上广州，得上大城市，在家你卖不了，在家你说那衣服，就像我们筷子给我一个，就像我们有这种，我们菏泽有那种专门批发市场的衣服，它不是也是从广州进来的吗？没有货源，你不上广州的话，你拿不到最低，就是很实惠的价格，对吧？你拿的价格已经被扒一层皮了，已经加上价了。不实惠，几万这个36，38， 38，行了，就36行了，你别再加2万了。所以说，在菏泽是没办法卖衣服的。得上广州，或者是深圳，或者是浙江，是吧？海螺熟了吗？几克啦？2克啦？我煮的时间有点短，和熟的是一样的时候。再蒸一下去吧，没熟。没关注，但每天都能刷到。那老铁你就关注一波，怎么样？既然每天能刷到，你就关注一下呗。你要去咋接？其实我带的是个仿品，真的在家。你信吗，老铁？因为买这个的时候哈，赵博给我买这个的时候，他店里是没有现货的。得现定做现做，但是呢，当天就是我的生日，怎么办呢？就是人家就是那个，只能先弄过，就是仿的啊，假一点的，有一点像的，然后先让你带着啊，那个仪式感给你整上之后呢，然后这个真品，就是弄好了之后啊，就是做好之后再给你寄过来。这个真品寄过来之后，用了将近1个月了。所以说我现在带的是个仿的，假的，不值钱，真的在家，是真心老铁。换话题，别这说，好嘞。所以说打劫这个是没有用的啊。仿的不值钱，别嘚瑟。你看，你是你问的吧？是不是你问的？这那么多钱怎么花？我也发愁，老铁，我老发愁了。我一天在家里，我下了播我就开始想，这么多钱我咋花呀？愁死了！咋花了？我他妈换车换2年了，我都没舍得换，没钱。我咋花呀？愁死了！所以现在天天玩游戏花钱。一冲动好几十，一冲动好几十。赵总开的啥车？他开的奔驰，他说要把奔驰给我，他买的宾利，到现在没换呢还。宾利多少钱？200多块钱。200多。咱当时没问吗？300多。
360，相当于一个360万的宾利。没钱呀，我想想，所以到现在没换呢。过年的时候好像是去济南，不是过年，就前段时间去济南看车，是年前？年前吗？不是吧？出正月呢。咋了？你俩触电了？你俩触电了？出烟了，不是出电了。所以现在还没有买，一直没钱嘛。本来要买的，结果这个煤是一整，没钱买了。每个吃播都有个大钻戒，你别看这帮吃播都挺赚钱的，老铁。整个锆石的也得跟你说是真的。人家不可能整锆石。就我这样的，我还整个钻石呢，人家挣那么多钱，肯定只恨自己5个手指头啊！只恨自己，我穿鞋得穿袜子都盖住了，要不10个脚趾头也得戴上。别说了，大家仇富了，仇富别仇我，老铁，那帮网红都挺赚钱的，身价都过亿了，别仇富我，我也就是我也是全部资产加起来才1000万而已。又凡尔赛了，不好意思，老铁，不好意思哦。你仇别仇我，你知道吗？你像胖姐呀、大爷妹呀，一年挣好几千万。破亿了嘛，就是一年破亿是跟玩似的。一年破亿不是梦都。所以说别瞅我，北京胖姐嘛，对，你像阿浩呀、红姐呀。他几个都是头部主播，野哥也非常厉害。他们一年几个亿，没有几个亿吧，反正是过亿是正常。猫妹已经过亿了，猫妹我们就不在那个水平线上了，爹，我都不能提他，因为我没有资格提他，知道吗？过亿还干啥？过亿干啥？过亿了接着挣呗。谁没有嫌钱多的时候？你像马云，都首富了还挣钱呢，还挣呢。他这没有，是不是？谁也没有嫌钱多的时候，因为每个人这个钱呀，他永远不够，他永远不够。就像我以前没钱的时候，我的梦想就是买一套学区房，然后慢慢挣钱，赚到第一个5万的时候，我把我妈的钱那个账还了一下，然后挣到没钱了嘛，然后挣到第一个10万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我好有钱呀，我好牛逼啊，全世界都没有我有钱。我现在就我走在街上，我都感觉我是最牛逼的，走路都横着走，都横着走啊，那10万块，都觉得自己老牛逼了。然后正好有10万了，慢慢再攒钱，攒到30万的时候，呀，那觉得自己老有钱了。那买房子，那我不是想买哪就买哪吗？那牛逼的不行，到人家售楼处。这一看，30万也就够个首付，还不够呢，30万还不够首付呢。
然后那个再凑几天，再挣点钱，再挣一段时间钱，然后挣一段时间钱，凑够首付之后，一买房，咵，穷光蛋了，没钱了，没钱了，曝光了，咱都没有，老铁，别这么说，咱都没有胸，曝什么光？你不知道吧？我是男人。一买钱，你不是一买房都没钱了，然后开始赚钱，然后赚钱又换车，一换车觉得自己挺有钱了，一买车又没钱了。买车分期还没还呢。当时买车还是分期买的呢，买那个奔驰，到现在还没还得还着贷款呢。还欠了他20多万呢。就是钱没有够的时候。等你挣的差不多了，那个房子那个时候我们那个学区房到现在没交房。你想换大房的，你又买套房又没钱了。我一直都是这样，你觉得自己挺牛逼挺有钱的，存款也不少，一买房没了，一买房没了。所以说就是人这个钱呀没有够的时候，你的那个什么。那个欲望，永远不满足你，你想买的东西越来越多。生活要求高了，对。以前在老家住的时候不挺好吗呀？如果不玩快手的话，我估计我一辈子就在老家那个房子里住。然后，包括我儿子娶媳妇儿都得在那房子里，因为那个农村那个小房还挺大的，我都想好了。我那时候，我儿子住东房，我住西房。我儿子跟媳妇儿住东2间，我跟赵博住西2间，就那样。靠吃买房买车，对呀。说起来好像，你这生活中的人一说的话，别人可能不太相信，但这是事实。钱多了，对。你看我现在买门市房之后，我还想在北上广买，当然这是后话了，天。因为我孩子回头在哪里上大学吧，看看，在济南上大学就在济南买，在上海上大学就在上海买，这是多年以后了，那得给攒着呀，得给他攒着。那拉倒吧，那就是个废柴，那就是废柴了。